体坛家记者称前报道，欧足联今日公布了年度最佳球员的三人候选名单， C 罗、莫德里奇和萨拉赫成为最后三位候选人，最终的获奖人选将会在8月20日新赛季的欧冠抽签仪式上公布。剩余4至10名球员的得分数分别为格列兹曼72分、梅西55分、穆巴佩43分、德布劳内28分、贝拉内23分、埃扎尔15分、拉莫斯12分。三人候选人由80名参加17-18赛季欧冠32支球队和欧联杯小组赛48支球队的教练员以及55名欧洲媒体的记者联合评选出的，每人和给三名球员投票，投票顺位第一的球员得5分，第二得3分，第三得1分。残停的教练不能投给自己队的球员。作为欧足联最佳球员的多年大热门，巴塞罗那球星梅西并没有入围前三名，效力于马德里竞技的格列兹曼排名都比他高。虽然阿根廷人上赛季的个人表现令人印象深刻，所有比赛总共打入45球，并帮助巴塞罗那拿到西甲联赛冠军，但巴萨和阿根廷在欧冠联赛和世界杯的成绩并不理想，这也导致梅西的最终得票结果并不乐观。相比较而言，莫德里奇、萨拉赫和 C 罗在个人表现上不输梅西，而在集体荣誉上就要强过阿根廷人一头。他们三人都杀进了上赛季的欧冠决赛，其中莫德里奇还打进了世界杯决赛。早些时候，欧足联还公布了欧联杯最佳球员的三人候选名单，戈丁、格列兹曼和帕耶，以及各位置最佳球员的三人候选名单。门将埃利松罗马利物浦，布冯尤文巴黎，纳瓦斯皇马，后卫马塞洛皇马，拉莫斯皇马，卡拉内皇马，中场德布劳内曼城，克罗斯皇马，莫德里奇皇马，前锋梅西巴萨， C 罗皇马尤文，萨拉赫利物浦。